大家看一下这个是啥啊？大疆的 MIC 2代链接隐适 ACE Pro 这个我一边骑行一边分享吧晚上呢我看到一个振奋人心的消息大疆的 MIC 2代能够链接咱们的隐适 ACE Pro 是不是非常的神奇啊？然后呢，但是很多人反馈说它会有杂音会有风噪。然后另外很多博主也分享了它能连接，只是告诉你它能连接它连接的情况到底怎么样呢？有的人只说优点不说缺点我今天就来总体上分析一下我是昨天拿到的我还没有在骑行状态下面试录它的效果那么当然了，我昨天拿到了，我肯定是已经练上去试过了它的音效总体上我觉得音质方面应该还可以，但它连上去之后呢，不能开启环境降噪然后不能开启录音，就是当一个简单的这个麦克风用相当于就是你的一个你可以理解为就是一个很普通的这个收音的麦克风，不能完全发挥它的全部的性能，但正常情况下这已经足够用了唯一缺的就是这个环境降噪这个是天生的没办法的除非是饮食把它这个通过歪了点通过它的固件去优化但这个估计可能性不高。然后这个无线麦跟运动相机链接呢，它有博主说它连上去之后还能重复再又开机又能连上去，他说的是这个无线麦克风但是相机你不能关机相机一旦关机你也要全部重新连过所以这个是关于这个无线麦克风的。不要乱叫，不要乱叫。然后大家能听懂我刚刚说的意思吗就是它连过一次之后，反正它里面能记录就是链接的状态，然后只要相机没关机这个如果关机然后再开机，马上能自动连上去是马上能够连上去的。但是相机如果关机那么你要重新打开这个运动相机端的这个苹果的 AirPod 吧，这个链接，然后它又会自动链接这个链接是自动的但是你需要手动的在相机端再点一下这个开关这个链接的时间嘛也比较长，差不多5到10秒好像要的但是它已经很好的解决了我们这个收音问题所以说这个还是很不错的一个选择。我这个是前天在大疆的官方的商城下单的一个白色的 MIC 2代的发射机，价格嘛699一分没得少。大疆这点刀法还是非常精准的，这东西只要没换代，大疆都不会降价也不会促销。然后差不多这个骑行的音质我也没去听过但我觉得应该会不错还有一个最后讲的这个风噪风噪的话，兄弟们，你肯定是没带这个防风毛带了防风毛应该不会有这个风噪的OK， 这个是今天的一个小小的分享，再见。